得小点声，我要睡好觉。不好意思啊。好了，哎，高高的山头虽然很高，虽然很陡，黑暗的山洞，但我一点都不害怕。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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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Dino, one two three four, let's go. Hurry, hurry, hurry up! 我还是去其他地方睡觉吧。你去哪儿呀？巴拉巴巴巴巴，巴拉巴巴巴巴巴。Dino, let's go, hurry up! Dino, let's go, hurry up! 好舒服呀。那好。那边很危险。好凉啊。是不是要下雨了呢？这奇怪的声音是是恐龙。太好了，这么容易就发现恐龙了。不是，我发现了一只很可爱的恐龙。哇！哦，原来是野牛龙啊，汤姆长得很像你啊。是啊。第二。谢谢第二。野牛龙是存活在白垩纪时期的草食恐龙，它们的特点是拥有弯弯的犄角，因为牙齿也很结实，所以能咀嚼硬硬的植物，而且它们是群居动物。不是，你看看，为什么那个恐龙的犄角又小又圆又粗？那是因为它还小，长大之后犄角会变弯的。弯的犄角是长什么样的？我能不能走近一点看看？可以啊。呀呼，艾奇，我去你那边。小朋友你好，我叫艾奇，是艾奇小队的队长。你在做什么呀？你好，艾奇，我是野牛龙。这里有很多我喜欢的草。你的牙齿真的好结实啊，这个草不是很硬吗？硬，但越嚼越好吃。你们好啊。哇，你真的跟我长得好像啊。你好，汤姆。野牛龙汤姆，怎么样，跟你长得很像吧？犄角也跟我的很像啊。但其他的犄角不像你的那样在眼睛旁边。是啊。哎呀，开始下雨了。小野牛龙，我们送你回家吧。真的，大家都在湖水附近。好，走吧。成年恐龙的犄角都是往前弯的吗？我爸爸的犄角最帅了。那模样都不一样吗？每个恐龙都有些不一样。我会拥有像我爸爸一样帅帅的犄角的。真想快点看到。好像快到了。你看那边，汤姆，小野牛龙说对了，太帅了！爸爸，救命啊！小野牛龙，艾奇，坚毅力量变身，我是艾奇。艾奇小队的队长，勇对火灾的甲龙，我来了。艾奇哥哥，谢谢你。看那乌云好
好像要下大雨了，湖边很危险。我们去山坡吧，小野牛龙，这里太危险了，我们离开这里吧。嗯。大家好像都很难前行，需要帮帮龙的帮助。博士，雨下得越来越大，湖水涨得厉害，我们现在跟野牛龙们去山坡，但需要帮帮龙的帮助。糟了，因为暴雨到处都发生了很多问题，帮帮龙现在在河边救助其他的恐龙。韦斯，现在河边的情况怎么样了？博士，水势越来越大了，我们在帮恐龙安全渡河。艾奇，韦斯的话你听到了吧？你跟汤姆齐心协力，把恐龙们安全带到山坡上。我联系烈牙象基地。嗯，知道了，博士。斯东、佩利，准备出动。博士，怎么了吗？艾奇和汤姆在湖边帮助恐龙们，但他们需要你们的帮助。知道了，博士。佩利，希望力量变身。我是佩利。小队的护士，给恐龙治疗的复制龙。子东，正义力量变身。我是子东，埃及小队的明星，承重强大的剑龙。咦？牙象基地，打开电灯吧。斯东，把块头大的恐龙移到山坡上。知道了。佩利，孩子们先拜托你了，我和汤姆去看看其他的恐龙。嗯，孩子们冷不冷？嗯，现在不冷了。谢谢佩利姐姐。我们会帮助大家的，出发吧！大家加油，再加把劲！嗯。艾奇哥哥，我又骑到你身上了，累不累呀？没事，快到了。嗯，大家看起来都很累。啊？嗯，汤姆。大家好，现在是恐龙之歌时间。香香的绿草。
叫来叫去，最喜欢吃坚硬的绿草，又小又粗的小小犄角，长大之后变得弯弯曲曲。白垩纪的草食恐龙最喜欢吃坚硬的绿草，大大小小聚在一起生活，和平共处的我们就是野牛龙，很帅很酷，弯弯曲曲，各种各样形形色色帅气犄角，很帅很酷，弯弯曲曲，我也想要帅气犄角，可爱的小野牛龙，歪歪斜斜的小小牙齿，香香的绿草叫来叫去，光前弯弯的帅气犄角，白垩纪草食恐龙，可爱野牛龙。